在惹赛之前，在同无敌之前吧，基本上，哎，我操，怎么出这个？在同无敌之前，应该都没有什么大家特别熟的上单，因为很多人都是从后面才开始玩这个游戏的，你们对以前的选手都不熟。其实以前在他妈。在世界上面，我跟 GoGo 影真的还他妈让别的赛区的选手挺劲、挺，不巨是，怕的，对，挺那个啥的，好吧？你是鸣人，他是佐助。全军出击！而且韩国人也是从那个 S3 之后才开始统治的。你妈逼！以前我打比赛的时候，真没把韩国人放在眼里过，就是因为这一点，他妈那个时候打全明星的时候，才被热赛打的那么，才被那个赛打的那么惨。那个时候说实话，我打全明星的时候，真的有点轻敌，选个扎克去打杰斯，真的他妈轻。应该同无敌是最多让大家认识到的选手。以前 IPL 五，草莓那个时候 IPL 五的那个比赛，感觉都没那么多人看。S2 感觉也没那么多人看。真正开始大家都知道的时候，就是 MSI 吧。不要看我位置。来了，打他，别怕。我这不兵线妈妈炸的，他没闪，他闪晕过来的。我的兵线四个字，妈妈炸的。你妈逼，这个逼每次来牛逼每次来的时候，老子的兵线都贼炸，只要一去支援，这逼真的他妈搞上单的。来了，好吧。怎么越啊？我 Q 七秒钟，我 A 他。我这波走不了了，我得升四级。他没闪的。不回了，浪一波。猪妹也没闪。猪妹在哪儿？牛逼！刚打完河蟹。上半区河蟹，下半区河蟹。下半区河蟹，你看我位置。可以越了，这兵也必越的。我迈向死亡，多么
这狗头五个兵是真惨。他不收了，给失去，给他戴痛苦面具。这把他妈水银血，啊！这就死一个吧。还嘲讽？那嘲讽你吗？在那吃经验的人在那嘲讽，在那补兵贡献恶心他的人，这游戏怎么回事？哎呀，这他妈连招失误了，我揍！不然一套给他秒掉。这个二段 Q 急了。Q 都能 Q 空了，我操！我不信不约了呀，我回家补妆，哈，约吧。要你，哎，抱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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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两个，走吧，一个走一个走一个走。
你妈前两天打他妈那种职业他妈局打多了，现在打这种白金局真的妈的，我操，喝汤。我操！又他妈 Q 空了，我见我连招有问题。哎，像他这种他妈，我 Q 了一段 Q 接 W 之后，他一直往前跑的，我怎么 Q 他二段 Q 呢？还不往侧面跑的话。不算炸鱼吧，我本来觉得不算炸鱼的，你妈毕竟一去白金三，对面他妈白金三的，我本来以为不算炸鱼，但打了一下确实不行，可能是这把对手不行，再排一下。我他妈前几天跟牛逼在这个分段打还他妈翻过车。感觉这两天跟他们打组牌还挺好的，感觉练了点强度。哎呦，没给他勾回来。哎，行，就轻把你洗吧。就 Q 空了。哇，我们这男枪好痛啊，打人！哇，他把我那个剪。
哇操，这男枪他拉一下比我一个 Q 还痛一张啊！我操！30点固定穿甲这个人。往哪儿打？来抢这！救我！无敌。这版本节奏太快了，根本就玩不了后期。玩不了后期啊！你妈逼，路人局，你连比赛现在都他妈打得快，路人更不可能了。这版本那个风暴聚焦还不加强就离谱。我没吸到血，你知道吗？你那么距离那么远，能吸个六六？呀，没有吸到那个辣美的血，我操！吸到血感觉还能操作。啊？就这个呀，没吸到血呀，没吸到血，没吸到血，这个东西没吸到血。吸到血的话，如果还能打，血好吧，血没吸到血，鲜血血。哎，我想想，血到底是怎么念的呀？是血还是血还是血？嘿，OK， 血是血吧？不是血。流血了，流血了，流血了吧？流血了。他正规的练法就是流血了，是吧？大龙，啊，我们下路两个人把大龙打了，感觉可以一波了。
谢谢。我好烦。这什么走位？